大家进到简报十七页之后啊，我这里有一个会议连结，有没有？我们先来开会一下，来体验一下他开会怎么开会。好，来，你就把这个会议连结打开。加入，好，那老师呢？您如果进来，好，我这边有没有？你看有老师进来了，我就允许他，这样 OK。他这个超连结哈，就会议的连结，跟我们 Google Meet 一样，你可以事先取得，然后呢，再让大家进来。好，你看，哦，杨老师进来了，你看。有没有感觉他就坐在上面？今天你喜欢坐哪里，自己决定。好，我进来。反正最多我们大概是最多十几位了哈，现在七位都没有问题。对，欢迎老师你打开进来，喜欢转哪里自己转。好，我们有看到我们进来的。好，那老师你看看呢，你喜欢放在哪里都可以，有没有？我们你可以自己决定你要在哪里，别人没有办法帮你决定。那么这个记载啊，他没有所谓的那个权限，大家他认为我们这种小型会议就是怎么样，大家是比较轻松的，所以你看这个是很好的背景。对，你只差在有可能你不能帮别人聊天，就是别人的大头想要在哪里不能动，你都移动不动的，这样没错吧？好，这里我看一下，好，这一台，好的，请回来，好，这样有的，好，那首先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大家现在进来会员之后，你看看右手边，你进来有没有感觉到大家都在什么，都在做那个大头的设定，来，您看一下，你在右上角，有没有看到这有三个？对，如果你想要原汁原味的，请选第一，方方，有没有？这样就是方方的。好，我们选一下，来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？好，我可以把我的麦克风先关掉，这样才不会太吵。OK， 好，与会者会，我先稍微调小一点。好，那像这样子，这是第一个。那第二个有没有就变远远的？你可以试看看远远的。第三个直接免男绿幕区别有没有？对吧？好，你就可以免男绿幕区别。那如果说你想要远远的，但是我又要把背景去掉，请来选。你看我们不管是方的还是圆的，有没有发现下面都有个颜色？你只要不是网络摄影机，你看我用这个，这样大家看得比较明显。哎，我们家的现在太忙，我先关掉，再开一次。好，来，我先转这个。OK， 我用这个。好，这样有没有看到？对不对？好，就是你可以像这样子呢，就把它加上一个颜色，这样是不是一样有区别的效果？也 OK。好，那这方的也是一样，你也可以像这样。那如果你跟我一样有广角镜头怎么办？像我这个广角镜头这么广，旁边你需要裁切可不可以？当然可以哦，可以怎么切？来，你看，在这里。你加四个角落，这里是调整大小，但是你只要找中间的，好，像这样中间的就是帮你的画面做裁切，有没有？这样是可以裁切。所以如果你觉得我背景我还是要希望少一点，不需要被看到那么多，你就用这样的方式去把它裁切一下就好了。你只要点到它这里，或者点到去背完的都可以哦，因为搞不好你有些地方你可能去的不干净，对不对？你就可以像这样把它裁切起来，是不是这样就还蛮 OK 的？好，这是第一个你会了。那大小当然就没问题了，你想要大一点啊，小一点啊，都很好。好像你看这位老师他已经在努力缩小了，有没有？因为旁边有人嘛。
马上老师就现权现卖，哎，很好。那再来呢，我们看一下下面，好，哎，如果老师有需要美肌的，这里看哈，有一个美化有没有？好，旋转这比较好。那下面这个效果，刚刚老师有偷偷用，我有看到，好不好？像我们就很期待这边今天有机会可以怎么样来下一下。好，我开这样子的。我们这里好久没下雨了嘛，哈，有没有？这样就可以下雨了。哎，它也有一些像素化的。你如果希望我有出现，但是我是来当证人的，你就可以自己保护一下，哦，马赛克一下。那马赛克还可以调大小，这样简单哈。好好，所以这个简单的你可以稍微向上玩一下，你就知道我们讲说为什么我们的这个，嗯哼，这样的感觉你有没有感觉到跟我们一般开会进场的感觉就不一样，比较活泼一点，对不对？好，你喜欢放哪里都可以。那再来我们要来玩一个大手模式，来，请看一下右手边有没有下面有一个叫大手模式，你把它勾起来。好，勾起来之后呢，你可以按一下这个问号，你就知道你要比什么姿势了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我现在这样子，你应该知道这样是什么意思了吧？你就不用再跟人家讲我在干嘛了，对不对？安妮，哎，很奇怪，然后我每次都明明比五指，他都要给我三指，但是二可以，有没有？一也可以。对，有没有？啊，你要这样这样这样。哎，这次没有。啊，你好啊，你比赞也可以。这样有没有感觉？比较有诚意一点，对不对？哎哎，我们现在很多拍照，最后啊说大家大合照，不是要比爱心吗？哎，比这样子。哎，爱心。哎，今天不想理我，有有有，你看我们这样有没有比较爱心一点？啊，你也可以这样，真的不一样吧？好，跟我们之前的开会的方法都不一样嘛。哎，所以，对对对对，你看每个老师都会的，多好玩。好，所以你如果说哎活泼一点的，我可以用这样子的方式。虽然我们是小人。的聚会，哦，小的人数的聚会，你看现在十个人，可是大家都可以自由的挑喜欢的位置，那你来看，那当然你喜欢换背景就换背景，所以我刚刚讲过，大家的权限都一样，只有差一个就是你不能去移动别人的位置，啊，因为你要尊重别人。好，这样第一个没问题了吧？好，这个是它比较特别的地方。那当然您可以看到，就是在右手边这里，哦。这些背景除了他提供的，请问可不可以上传自己的？当然可以哦。所以如果你想要上传自己的，你就可以自定，好，去从这边去新增。好，比如说你看，像我这里之前在那边的，哎，我现在换了，大家的背景就跟我一样。等一下你们的就跟着一起换，这样是不是就可以带一起到这个情境里面来了？这样了解喽。那么，如果像这种，其实好处就是，因为我今天我想要主讲的话，我就可以怎么样，就是把镜头打开。那如果你不想要主讲，可以像下面这些老师一样，他虽然有进来，但是他没开。那怎么样才叫没开？就是在下面这里，有没有？你可以把镜头关掉，也可以透过这个淡化，这里有个叫淡化，有没有？淡化其实就是我们那个影像的透明度，哦。透明度，所以如果你想要打开，但是呢，我这个淡化有没有这样一样消失？一样可以，好，所以你关掉的时候呢，你的名字就会出现在下面，人家就知道你的摄影机是关闭的。所以主讲的人就打开，啊，不主讲的就关掉，这样是不是都合理嘛？对，当听众嘛，哎，就不会说，我一定要开镜头在上面，啊，因为有些人。不见得喜欢都开镜头在上面。好，那了解这样之后啊，您再看上面这里喽。您看看上面这里，你有没有发现上面这边这些东西很像什么？
很像我们在 Google Meet 要萤幕分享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呢，我要分享媒体，就包括什么图片、影片啊，好，然后你要加入文字，然后来自 GIF 的梗图，好，甚至呢，你要大家一起画图、绘画也可以，或者是如果老师你真的是利用它来上课，哎，很好，老师有增加的文字，你看它文字还有很多样式哦，你看在这里，点开它，好，我们现在叠在一起的。你看这里这个文字它有所谓的主题，所以你可以从这里去选择你要这样子的，在这里有没有，我有什么 idea， 这个大小你都可以调，那对中文都没有问题，好，因为它这个都 OK， 那你的颜色 是都可以调整，对，梗图很多、哦、哇糟糕，梗图一堆，好，我们可以像这样子，那你就可以很轻松的把这些东西把它放进来，好，这个是在上面也蛮方便的。那如果说我们要一起怎么样，有一个白板，哎，老师可以试看看哦。我先把这些先把它删掉一下，好，点到它把它删掉，这个文字我先把它删一下，好，好，刚刚大家加了不少文字。哎，有老师找到那个叫什么日历的那个背景，嗯，来，你看，现在大家有白板哦，哎，你点到这个白板之后，有没有发现下面就有笔？哎，你就可以来这边，对不对？你要写字，这样有没有感觉？就好像我们真的在一起开会，然后在教室或者办公室现场，就一个白板，大家在那边写。但是因为我们大家都是用同一个白板的、啊、所以呢，如果你就是清除，它就会全部把它清掉了。所以我们说这个是文明人的线上会议、哦、你又在教室，你就知道同学绝对会有人来乱的。所以它比较适合就是像我们这样子、哦、就是我正式来开会的，好，来分享东西的。好 ，OK， 那。像这个白板呢，你也可以选择它是不是全萤幕，有没有？你看在右手边，我现在点到白板的右手边。好，你要放到最前面，放到最后面，这就是我们讲的图层的那个位置。好，啊，或者你要把它全萤幕啊，大家一起看到全萤幕，有没有？它就自动撑开，这样就可以大家一起做。啊，如果不要，你就把它缩小啊，因为刚刚有老师有第二个萤幕在后面的。那你要移动，哎，我就可以用这个去稍微移动一下，因为刚刚有老师的。白板被我们挡住了，这样 OK， 好，所以你可以感受到这样子，只要是在一个比较大家有共识的状态下，其实我们要做一个比较有趣的、比较活泼的会议开会的方式，是不是就变简单了？嗯，所以先让大家体验一下。那媒体的部分当然就是您自己的这个内容。好，所以您的内容可能是来自您的简报，来自你的图片，好，你的文字都可以从这边找。那事实上其实他的野心其实是比较大一点点，因为他也想类似做成像 YouTube 那样子，所以呢其实他上面有一些影片，好，有一些影片，只是现在真的不多了，好，因为他也希望说，哎，其实未来你这些不管是录好的影片可以放在上面，那你要给别人就不用自己再下载下来，然后传到什么 YouTube 啦、云端一点都不用，你就给别人一个连结，一样可以到上面来看。好，那各位这样有感受到咯，没有问题了哈。好，那么接下来我来分享一下我的萤幕咯，来，我把这些白板先稍微清掉一下。好，现在清掉了，那你看我来分享我的萤幕画面，你有没有感觉一点出来之后熟悉度破表，对吧哈？所以今天如果要把我的这个简报分享到这里来，直接分享，虽然我的画面是跳到这里来，但是你们画面有没有看到我的内容是不是在这里的？所以我把它变大一点哈，更多，哎，不用了，也不用更多了哈，在这边就直接把它拉开就好了。拉开，哎，那你看，
当我在操作我的萤幕的时候，你们是不是都同步看得到了？这样有没有都一模一样？对啊，所以你如果分享全幕也是分享全幕，都可以。好，所以我们透过像这样的方式啊，其实大家在开会也好，反正你需要这种内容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像这样去用。好，好 ，OK。所以这样子，大家体验过什么叫做用线上开会的感觉了？